为你的妻子来说的话，其实她希望的是什么？就是她能知道她的丈夫，哪怕你不给她，你告诉她她在干什么，你在干什么。她要的仅仅就是这一些，她希望你可以尊重她，甚至她希望她可以帮你分担一点。难道你们要一直这样隐婚下去吗？不要公布的那一天吗？我们是有一个计划的，因为我们实际上差不多明年的话呢，我们就能差不多，如果顺利的话，买到房就向我们公开。用一套房子来证明你们真正的相爱，这本来就是个很玩笑的东西。真正的真爱用什么可以证明？只能用真实的守候，生活当中真正的温暖才可以证明。你买套大房子就能证明你们俩是真爱了，就是不贪图你们家钱了，可笑嘛，对不对？那你爸妈也会说，你买到这么的房子跟我们家这么有钱相比的还是差很大嘛，对不对？真爱是不可以用物质来证明的。但就像您说的，有时候你们有物质基础的话，会给人很多怀疑。对，我觉得是要有物质基础，但是用物质基础来证明真爱，这本来很可笑。如果你的房子买了之后，你公开你妈妈还反对，怎么办？跟我老婆在一起，告诉我妈妈。跟我老婆在一起。刘进和秀艳从开始恋爱就遭到母亲刘女士的强烈反对。两年来，刘女士不断安排刘进和别的女孩相亲，希望儿子能够找一个门当户对的女友。那么，在得知儿子刘进和秀艳早已领了结婚证，刘女士会作何反应？她今天会来到现场接受隐婚儿媳秀艳的告白吗？所以我想说的是，其实疼自己女人真正的方式是让她堂而皇之地出现在众人面前，这才叫真疼。我现在最担心的是你跟你婆婆的关系怎么处理，因为你婆婆明明知道你已经跟他的儿子同居在了一起，他还要带他的儿子去相亲，他无视你的尊严和幸福。我担心的是你如何跟你的婆婆之间处理这个问题。我就想让婆婆承认接受我这个儿媳妇。其实今天要是三个人来到现场的话啊，这个结果啊，我认为不太看好，但是来了至少能说清楚，不憋着也挺好，哇，你说呢？至少可以把这事儿已经说开了嘛，对不对？就好好说呗。你们俩谁站到开启告白之门的按键旁边？我去吧。你去去吧。你说你过去也不跟你老婆商量一下，我去吧。问你们俩几个问题啊？如果阿姨来了，却仍然反对你们在一起，请问怎么办？我希望婆婆能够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证明我自己。他说了他反对吗？你呢？我跟他结婚那个时候起，我就决定是跟他在一起，只是说我是希望在一个合适的时间向我母亲证明我们可以在一起。就说你母亲如果反对，你还坚持在一起？我跟他结婚的这个时候就是我们决定在一起了。好，如果你母亲不来呢？不来的话，那我还是按照我们原来的计划。还是按照原来的计划？那没法按照你原来的计划了，这个节目一播全知道了。他不一定看这个节目。我会让他看这个节目。那我只能说听天由命。把电视信号传递到千家万户是我们的责任。让我再问一点，如果妈妈来了说行吧，你们俩愿意怎么样就怎么样，我也无法去阻拦你们的幸福，但是从此我们断绝往来，不要来了。实际上我们结婚的时候我是做这个准备的，但是我是尽量，因为说实话我母亲是单亲家庭，我肯定要陪她的，但是呢我是希望她能得到她的祝福，但是我只能说做我们最好的，其他的我们掌控不了。那你的意思是说，如果母亲说你们要在一起就跟我一刀两断，你是愿意一刀两断还是愿意？不可能一刀两断。不可能一刀两断啊。是，只是说，是说实话，我妈会生我很久的气，然后我不希望她气得伤身。其实内心她已经知道妈妈会宽恕我，妈妈不会一刀两断，为什么不早把这种结果公诸于天下？因为我希望小燕有机会证明她自己。哎，我最后再问你一个好蠢的问题，希望你能真诚的回答我。
你妈妈要是跟他掉进水里，你救谁？我已经教会他游泳了，我们一起去救我妈。我们之前就回答过这个问题。这个回答没有新意啊，这个回答没有新意。但我相信，你会救谁？你会救你心里的那个人。你知道你心里的那个人是谁？因为总有一个人会无限度的宽恕我。